安迪，你总算是恢复健康啊！嘉伦，你莫过来，你嘛莫阁假啊！自头到尾，饲我摇仔的人就是你，不是林美妍。 你一直利用药啊，想要控制我，即马代志逼空啊，搁要找林美妍打罪。爸妈，即马我的头脑清清楚楚，我跟你讲，高艾伦才是害我的凶手。高艾伦，你甲我老实讲，你是不是因为安迪甲李冬雨，你唔甘愿，所以跳过要下药啊，买分安迪？ 你想要婚姻，我无道理，规个身躯边。爸，我查某囝，我家己会。爸，你实在辛苦了。你有人拍受伤，结果人拢唔相信。你当初若听我的话，直接离婚啊！你今仔袂轮到到这款的下场。我想无应该就是。 我真正爱安迪，我唔知影安迪佫真正爱李冬雨，我着赶快把我的感情全部拢放了，我即马把我当收回来，死死都想要把伊做掉，我袂冤枉伊任何人。高艾伦，你讲的完全拢是废话。 你根本就冇要认错，你所有的人拢都有我着无？在你的心肝内，我就是一个会陷害家己红尘、黑道查某人。爸，你讲了无唔对，我真正唔知要安怎证明我家己的清白。奶奶。 我即马只会当用我的性命来证明，艾伦，你肯定真歹听。艾伦，你安尼是咧创啥？我唔知要当证明我的清白，我真正唔知啊。艾伦，我唔是唔肯相信，实在是因为这件代志受罪几点？我只会当用我的性命来证明。 阿妈，你继续闹落去啊！我你也得去疗养院啊！爸，你要替我主持公道。伊也袂搬山哦，这个所在啊。 来去去的人遐尔济，你要继续甲我写面子？我真想袂到啊！我高兴有你这款查某囝，你要使安步手段嘛要较高明，结果手落这么粗的代志，你也做得出来？而且，我做安迪甲林美妍凊彩几句话，你的骨卡就折出来。 我看你也是赶紧甲做安迪切切，然后甲恁老母啊，秘密告我，莫让我看到，还免告诉我，让你拖入去着，就连我嘛要看酒家人的面色。你敢不知啊？我所有的布局，全部拢你拍歹了了去啊！搞咩？你不要做你丧相，你这个歹心的查某，你竟然世界安排我，害我生个鱼这么生个头了，我。
少的呢。你跟这个公司的颁奖大会的时阵，你就黄了了包，你是小三，你讲害高文云。在那个时阵，你就是跟黄玉芝嘛，先去头路啊。是我好心要让你头路，你唔照做，就我干什嘛？我跟你讲啊，别再在遐拍伊大白，他好老大啊。你跟我夹去，你只是想要利用我，拢叫我甲玉芝吃乖乖药，我今日让你讲串通好势。看你这种派系的，我还接我的家里去名望，够呛！哎呀！是伊家己无替你搬落去，唔是我。你又来啊？你顶边嘛是讲袂用家己下落水的哦。真正是伊家己下落去的，谁做你都唔相信我讲的话。白白的布，白白白家己你搞哦。叫你拄好，只要敢有交差的人，唔是下落水，就是下落去楼梯。你拢知着无？你安尼讲，敢有人相信？你家己敢会信？我讲不是我，就不是我。凊彩要安怎讲？我要倒去啊！我要倒去啊！你即摆是侦讯，你不准走。甲我放开！恁拢是共党的，你就是出卖的花痴。你若敢行出去，我就亲身开门把你抓回来。高艾伦，伊现在都袂去死死的，我甲伊无冤无仇，伊现在都袂害我。伊为楼梯破落来，这是天公袂对伊的惩罚，伊应该死好，伊应该死好。李美言，李美言，三，伊有心呢，敢是想过去当去当台去？出来，是进行当庭，先盖好上衣，可不叫伊那无代志。先把李美言先走空。小崔文云，我无台了，这一切都是高艾伦的阴谋，你就是被高丽丁搞死的。上一杯。我要去叫老太了，那个是演员，不要小崔，你给我。星汉，刚我先去返还，得当减轻林美爷的刑责。阿姨今晚有心，我烦恼搁安尼落去，
你的记账没掉。到爱人党上，林美妍我搁去饭店，我都争取，那是无我现队友的证据，恐怕叫人破案。那那个搞一边嘞，伊敢有要对林美妍提告？高总裁坚持要提告，所以我看林美妍这边哦，要刑事责任、跟民事赔偿，拢走袂掉。妈，我到底是安怎？是安怎？我阿爸都这样听着。是你的口水在疼啦，我去叫护理师来给你拍止痛针吼。妈，妈，你是安怎唔敢老实跟我讲啊？我唔爱拍止痛针，你跟我讲，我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医生，高小姐，你的肚子受重伤，我足无用才帮你止血，你的情绪吼，莫遐尼激动。万不知哦，你扛住个老火哦，安尼就麻烦了啦。我巴肚受重伤，什么意思？你位楼梯顶关摔落时阵，巴肚摔个最严重诶，有去上着主攻啊。安尼你以后若想要有心，安尼有较困难啦。阮就无简单，啊，将你对鬼门关安尼救回来，你千万一定要好好静养，吼。上大的愿望就是，会当有我家己的家庭。结果，我的翁仔无爱我，我即马连我家己的囡仔我嘛无法度有。我的人生有啥物意义？你想怎会叫我？是妈妈，是妈妈无路用，妈妈无法度给你给你完整的家。大姐，今麦变成安尼，你家一天做伙袂幸福的，你伫咧酒家，妈无法度徛起。但今麦你可少年，过去家困滴滴的，重新生活好不好？妈，我已经付出这么多了。我哪有可能这么看待我的红啊？而且爸已经讲过啊，我告诉我红，但是爸爸都可以选择酒家新妇，你妈的好狗甲看出去，因为爸爸都去倒来台湾啊。妈妈不要紧，我是希望你要快乐，别再受到伤害啊！就算咱母阿囝离开台湾，拢不要紧，好不好？只要你健康，你平安，你快乐就好啊！妈，我安迪放生，我爸当作无事的查某囝，我哪有可能快乐？而且，我甲你真情，受到这么多委屈，安尼算啥？艾伦，艾伦，妈，七条龙，你怎么还都回头啊？我还得想办法走到底。